我觉得台湾女生有的时候可能因为跟我们跟父母的教育跟西方国家不一样，可能比较会像妈妈对待男友，变成有点鸡婆。我觉得我们西方男生很不能接受这种，比方说我去打篮球，那时候可能春天外面快20度，那其实已经不太需要穿外套，可是女友就强迫我穿外套，但是你会感冒啊，赶快穿。我说啊，我流汗了，很热，我穿外套很不舒服。哎呦，你一定要穿，好不好？答应我，答应我。就哦哦好。如果在德国的话，我会说哦我不要，那女友就说哦好，拜拜这样子。但是台湾就是你不做，你会让她生气。哎，我承认。对，这个是这个让我。因为我都会叫我老公穿外套，因为你知道有时候就会变天，然后我就说你出去带件外套，他就会翻脸，他就说。为什么每天都要叫我穿外套？你真的好奇怪哦。然后因为他们就觉得没有那么冷，很像小朋友啊。但是他每次都会感冒，对啊、就一把火。像我之前，那时候有一个女友，她很想帮我剪头发，那我就跟她说我不要，我要一个专业的。然后她说你不爱我吗？你不信任我吗？如果你不跟我剪的不给我剪的话，代表你就不信任我的聪明，我的技术什么的。有点走火入魔。对。我就说哦好，给他剪了，哇、哦，把我剪的超级难看。就是现在这发型吗？对，没有。就是比这个还难看100倍啊。我之前有一个女友，我本来我认识她的时候，一开始跟她聊天。我觉得哦，他一开始第一眼就非常的吸引我，但是聊了2-3天，他跟我讲他有男友哦，但是我真的一见钟情了，我觉得、哦、啊怎么办？好难、哦、哇，爱到了，对，那我那时候还会一见钟情，对，那我就觉得怎么办？我已经有感觉，那但是还好他的男友也在国外。他不在台湾，他对我也有，我不知道是感觉还是情欲，性欲还是什么，我不知道。反正很快我们就，暧昧了，真的像男女友一样。哦，我们他常常来我家，就是我们一起出去玩，就是真的，我已经把他当我的女友，对，但是他其实还有他的男友。那最后，那说来话长，他跟那个男友分手了，然后跟你在一起，跟我在一起。哦，但是。我也知道他的过去，所以我很担心他之后也会哦这样子无法炮制，而且他又太漂亮，很多男生会追他，我也知道。所以你不安全感到什么样的程度？他每次跟他用手机传讯息，我都会好奇是谁。哎，我觉得他随时都有可能跟男生聊天。而且她是那种不太会拒绝男生的女生，不太会拒绝，不会拒绝男生。我可以介绍给我认识吗？我也想认识。你就找不到啊？不是，我知道他的意思啊，他是这是就是说那种女生就是喜欢被其他的男生追求，对，喜欢被追求，喜欢被捧着的感觉，一种簇拥的感觉。我说的拒绝不是拒绝跟他们上床，是可能那个男生很明显的对他有好感，他不会说。对不起，我有男友。他不会这样讲。对，他会就是跟他继续聊天啊，然后他的声音也是又特别好听。那他讲话很让男生哇，真的受不了。他真的是很夹不动桃，那么受不了，听到声音就受不了。在一起多久？在一起大概10个月左右吧。然后他跟你提的分手吗？最后他就是劈腿了，然后跟他的，然后最后就跟他的小三在一起，所以我发生一样的命运跟那个。所以怎么得到的，到最后就怎么失去的。听起来还蛮心酸的。我本来就有点坏，但是应该是说我真的很爱那个女生，所以我觉得我可以当小三没关系，一开始是这样想。那你有受伤吗？有，那我那时候非常非常痛。所以你因为这样之后再也没有一见钟情过了。他同时不相信爱情、啊、我再也没有爱上别的女生了，对，他没有珍惜他后来的爱情，他就直接用钱来买。但是我跟你讲少侠这样的故事啊，如果再告诉下一个女生，下一个女生会爱上他哦，真的，对，女生会不会这样听他讲完之后，因为他很专情，我听他讲我都有感觉了。对，其实你也蛮想去找他讲那个女生。少侠赚的比对方少不会觉得怎么样，但是大字报写说你跟女朋友在一起会因为身份地位有悬殊，你会觉得没有安全感。我那时候遇到的问题是我还是学生，他已经在上班，那他觉得我们要一起为了未来努力，他觉得我们他不
其实不太能接受自己的另一半是学生，他就是这样很多问题没办法讨论，而且他好像在等我，因为他觉得要一起可能发展事业。那如果我还是学生，我没办法帮他，他就跟我说，如果你延毕，我就没办法跟你在一起，我就压力很大，因为我是研究生嘛，我要写论文啊。他就说，那你赶快写啊。我就觉得，但是写论文还有他的程序啊，我不能随便写啊。他就觉得呢，你不要找借口，所以那时候压力很大。然后就，他也跟我说，其实他真的很独立，他其实根本不需要我，而且他常常跟我讲，其实我一个人也可以过得很好啊，我不用你的钱，我很独立啊，所以没有你我也不会怎么样。我就觉得哇，你伤这样子，这个男人听到这种话，对不对？对呀、啊，对。男生听到这种话，真的会很觉得抓狂、受伤吗？我喜欢独立的，我喜欢独立的女生，但是你还是要让我知道，你至少感情方面需要我嘛。但是他就觉得没关系，就这样。他真的很狠。我跟女友分手之后，他们可能一开始会讨厌我，那是过一阵子他们会想跟我当朋友，我也很乐意。那有一次是女友甩我，那我就忘不了她。第三个是啊，忘不了他。你啊，忘不了怎样？我那时候在德国，那他在台湾，那我们就是我在德国的时候，他跟我分手，那但是我还是想要挽回他，所以我就回台湾。我以为我现在没有叫你讲那么多，叫你讲说你是怎么样的一个前男友。哎呀，人你在讲，人你在讲，你是在开玩笑。啊，你到我北岔，我北岔下面弄个茶，啊，人讲两句咧，你敢搞干咧？你被红到不？你血压，血压，不然你嘛？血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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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帅气了，帅了呢！我在，我在，我在，上人情的嘛！我在，在，哎，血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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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好意思哦，不好意思，血压。而且那个少侠全程一直看着他讲干什么？我们都不是人。好，看你们叫，我们说，看他的。换一个人，应该是说，我跟女友分手，我可以当朋友，但是我不会再发生任何的暧昧的关系，我分得很干净。但是有一次就是女友甩我，就订飞机票回到台湾，我以为我回来她还会想跟我在一起，结果还是不要，所以我白来台湾了。但是最后留下来也是好的选择，我才是。刚我们听完大女人的说法，我们这边型男团也要开始反驳啦，是对不对？你们是不是觉得女生更爱用当朋友这一招？我觉得他们不是很爱，但是可能他们有的时候需要接受，他们会觉得那好啦，我们当朋友，也是在 FB 当朋友，但是他们还是会观察我在干嘛。我之前发现我后来交别的女友，然后之前更早的前女友，她就到了我交女友之前，他都假装没事，他都可以接受。但是我交的新女友，他突然把我的 FB 删掉，我就发现哦，其实他还是很在乎。然后他后来又过了很久，他又跟我讲，其实我看到你跟你的新女友的照片，我发现你已经真的不是我的了。但是我跟他交往之前，跟那个新的女友交往之前，他还是觉得他可能还有机会。所以，可能如果一个女生看不开，最好要把另一半的FB 删掉会比较好一点，他比较容易放下他。他们有占有欲，对，他们不想要别人太快就别的女生。哎，男生我分手，我本来就有资格找别的女生，那他们就很不想看到我马上就找别的。哎，我们刚才分手，你怎么敢找别的？分手了，对，分手之后不要马上交新的男女朋友。为什么？那个是我自己的生命。对啊，已经自由啦。不是你留一点情分给人家，没有分手，你那样会太快交接，会让人家误会说你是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就已经有他。他自己都已经分开了，你们在意干什么呢？对，重点是已经分开了嘛。但是一开始还是会有所在意。不要在意啊！不是，已经分开了，就会在意。听不懂，不会看字幕啊！分开了。我自己发生过，就是分手后，他们女生就会讲一些。男生做什么，可是把他讲得比较夸张，让自己变得比较可怜，大家都同情他，会说你男友真的很烂啊，很糟糕啊，什么很讨厌他，大家都站在他那边。但是后来可能你跟那个人讲话，你就听到其实他是有错，但是也不一定是那么的夸张，因为每件事情都有两面嘛，所以事实大概都在中间吧，都不要太相信任何一方，我觉得。交过台湾女友，没有别的国家的。哦，没有。你
什么时候来台湾的？20岁的时候。哦，所以他就一直交台湾女朋友。是是，那也什么样的感想？你觉得台湾的女生怎么样？我就觉得台湾女生比较可爱跟甜蜜一点的感觉，比较温和的感觉。你们就是可要看是什么样的约会。如果你是单纯吃饭，我觉得女生也不应该介意吧。但是如果你是可能跟她一起回家，然后在那边玩什么，我觉得女生当然会介意啊。所以要我应该要判断自己要可以走到哪一段。啊，我觉得是可以先问清楚啦。我们是不是我们不晓得你们，我们判断你们的，我们判断的对不对呀？对呀。我们以为说好，你跟这个女的可能只是同事出去吃饭。结果过两天回来变成我是小三，他才是正牌女友，你懂我意思吗？我们不知道啊。但是一般的男生不会这样子，那是少数。很多坏男生都是这样子的呀。那他们就是骗你啊！男生本来就要同时追比较多的女生，你看他现在直接就露出马脚。没有，他说同时追很多女生。不要误会，不是跟每一个都上床，不是这个意思。但是我至少可以约他们吃饭，就每一个都留情就对了。我要稍微了解每一个女生，因为如果我太专心的追一个女生，那后来她不要我了，我怎么？女生选择权就几乎都在女生那边，哎，你们同时都被很多男生追，但是男生比较不会同时被很多 女生追，所以就是没有，你们可以同时追很多女生，你们没有当过男生，男生很容易被拒绝，女生所以我就说可以多了解女生之后再来做决定，多一些对象这样。可能我遇到的女生都比较在意这个方面，就一起吃东西，那我就不喜欢他们吃的，他们就觉得我很不浪漫。我觉得这个跟浪漫有什么关系？他就是一定要一起吃同样的东西，就是他点一个东西，他一定要喂我吃。来，少侠，你吃吃看这个黑糖玛吉，然后他们就会说我不要，我不要，那就你很不浪漫啊。对啊，吃一口会死啊。对啊。那我给你一个蟑螂，你会吃吗？那不是蟑螂，蟑螂不能吃啊。泰国人会吃蟑螂啊。你交一个泰国男友，等你交到泰国女友再说嘛。少侠，你不能这样讲。我们现在是讲台湾女人呢。你觉得喂你吃饭，你觉得你不喜欢？哎，韩国人。多爱呀、啊！是吗？对不对？是吗？但是如果你真的很不喜欢一个东西，我呛破你，你会不会觉得我这样很不贴心？不是，就是德国人有时候我觉得他们那个太西方了，然后他们根本觉得这个东西我没有看过，我就是不敢。对，就是不想，对，他们不乐意去尝试，我就觉得拽什么拽你，这个枪破他那是他自己的身体啊，你不能枪破他，没有，讲不通，讲不通。如果 OK 了，讲过去，讲过去，我听我的朋友说。哎，我没有交过德国女友嘛，所以我只能听我朋友说嘛。我朋友都说德国女生肌肉都会刮，或是会修短嘛，就是不会，绝对不会，真的自然流。一个男生交了好几个女友，在德国几乎没有这个问题。但是德国人在台湾很会这样。我就是要问清楚嘛，德国人不会，但是德国人在台湾，在台湾也不会哦，也不会，真的吗？少侠，你一次最多交过一次交过几个女朋友？一个啊，我不会一次交两个女友，三个女友，其他的不是女友。台湾男生就是哦好，那我就答应跟你在一起，他就答应跟很多女生在一起。对对，德国人真的真的真的，我们就比较一般一眼嘛，我们就觉得在一起不要在一起。难怪24世界大战，德国跟日本是友好国家。比较不能接受的，台湾女生真的很自我中心。哎，我觉得很奇怪，你们从小有一种可能是你父母给你们的教育，男生应该要对你们怎么样，他才是好男生。比方说要请你们吃饭，要接送。要给你很多承诺，还要是为你存钱啊，什么什么东西，是男生不做，你们都觉得男生很烂，但是你们都没有检讨过自己到底做了什么。你们都想好吃吃要握拳头，一个好男生他都为我，一个好男生他都为我做那些事情，但是你们都没有想过，我为了我的另一半到底愿意做什么？他们有啊，我们做好多哎，真的，我们做很多哎。少侠这句话讲的，家里大小事都我们在做，打扫啊，照顾小孩，这些都我们在做。现在很多女生已经不愿意做那些事情，还会要求上班族那个是很辛苦在上班的老公或是男朋友。回家做那些事情啊！我的女朋友从来没有为我打扫过，是吗？你是不是叫的女生的年纪都比较小啊？对啊，不会啊，都20几岁，我要多大的嘛？我30岁嘛，那我可能教过我最大的比我大2岁，也比我小2岁的，还有比我小6岁，就差不多这样子啊。那他们不做家事，我也不会要求，我真的不会要求，但是女生的要求真的，这个报备在哪里？我觉得是一个问题。比方说，哎，我可能不知道，
我不知道鹿鸣，但是女生的很大的问题是他们是路痴，他们可能知道鹿鸣，但是他们不知道怎么走。比方说我在比方说大安森林公园好了，那可能附近的一条路，我不知道 那条路叫什么名字。那个女生要找我，我就是跟她说，那你叫到大安森林公园，可能在某个地方右转了，再左转你就到了。然后他们就觉得，哎，哪里右转，哪里左转呢？你跟我讲路名了。我说我不知道这边的路名，那你就跟我讲路名好不好？你就到那个角落右转，就是，他们就觉得啊，从大安森林公园真的还蛮难约的，真的，你到底要约哪一个地方？其实我自己也会迷路在大安森林公园，还有台北车站。我觉得你好难约哦，台北车站的捷运都好复杂哦，对，那个地下街，对对对，真的害羞哦，这么悲惨，你好可怜，对，害羞。我觉得你到底在台湾受过多少的伤害，你居然觉得没有浪漫了？因为我以前多浪漫，就是为了第一个女友来台湾嘛，还有更浪漫的事情吗？没有吧。对，这蛮浪漫的。结果他受压力太大了，那里浪漫？好，反正害羞的。我好生气哦。开玩笑，我们很好了，没问题。OK， 害羞，我觉得真的。哎，比方说，如果我们吃饭的时候，我们是关灯吃饭还是开灯吃饭？当然开灯吃饭。对啊，你不只是吃它的口味，你要看那个食物的样子嘛，对不对？嗯哼。所以晚上跟女友就是开心一下，为什么一定要关灯呢？我是视觉动物嘛，我想要看，我想要吃的料理嘛。那言下之意是你们从来没有在白天过？有会啦，但是可能一开始真的一直要关灯，后来可能慢慢他们才可以，也不是每一个，有一些可以接受，但是有一些真的很都完全，你不要看我啊，但是都脱衣服了，为什么不可以看？真的，大部分台湾女生都是关灯。那是因为好无聊。那是因为那是你第一天见到他。没有。才会这样子，常常是这样子，对不对？其实我来台湾之后才发现，德国人其实某一些方面很辛苦，像马丁刚刚讲的，瑞典人都要做家事，男生也是，德国人男生也是。我来台湾之后可能偶尔帮女友煮饭或是洗衣服、打扫什么的，女友跟我说：“哇，你好贴心，从来没有台湾男友帮我煮饭什么的。”我觉得啊。这个在德国很普通，哎，我们都觉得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在台湾很难。到台湾发现，台湾男生好像负责赚钱就可以了，其他的事情都推在老婆或者女友的身上。所以我觉得台湾男生好，可能工作辛苦一点，可是在家里比外国人轻松很多。其实德国男生的小缺陷也是不让女生参与，因为女生不在的时候，男生就可以做最真实的自己，不用考虑到任何的东西。就是我们平常可能跟男生聚会，可能一起去运动，可能是一起去健身房啊，或是踢足球，或是看球赛也好，然后就是一起可能喝酒，也是烤肉啊什么的，就是让女生就是不要麻烦到我们，因为女生通常会爱聊一些生活压力的东西，但是男生完全平常都一直在管理这些东西，周末就是尽量不要讨论任何的跟工作、跟家庭有关系、有压力的东西，我们就聊一些娱乐，就是球赛，对，这样子。大家都知道，在台北找房子非常麻烦，如果你没有很多钱的话，你要挑。那我那时候跟女友要住在一起，那我网络上找很久，终于找到了一个套房，我觉得很棒，很便宜，我非常的开心。我觉得哇，我已经找了两个月都没有找到那么好的，然后马上打电话给那个房东，他说哦好，那你马上可以过来看房子。我很兴奋，好 OK， 马上联络我的那个女友，就传那个网址给她，她觉得啊。那么好的房子，你肯定租不到，不可能的。我想说，哎，为什么？我刚刚已经跟房东讲了，他是叫我们现在去看了，你不要这样子好不好？我现在就看了。我到那边有一个人下来，然后就是先走，然后房东也下来。我说啊，那房东呢？现在可以看吗？啊，不好意思，刚刚已经有人先看了，他直接说他要租了，说已经租给他了，不好意思，你来不及了，就这样子没了，真的。那他到底叫你去干嘛？就是哎，我去的时候，这个也是被拦胡啊。但我去，搞不好今天有八个人打来，他当然跟这八个人讲说啊，没关系，你来看，我在这边等你。对对。谁知道人家一来了，可能就下定了，就没啦。对，就是我前面的那个人就说好了，我就可能如果早20分钟就没。
我觉得如果是另一半是还好，还是你可以跟他沟通。可是如果是另一半的妈妈那样，哎，你我根本不敢跟妈妈说你不应该这样子讲话。但是就是有一次我有一个前女友，她妈妈跟我们一起看电影的时候一直在讲。怎么会妈妈一起去看电影、啊、那我就觉得妈妈你在跟谁讲话，我也没办法，我不是导演啊，我没办法改啊。但是那个不可以这样啊，爸爸我想说以后不要再跟他一起看电影了。对，你们怎么会带妈妈去看电影？对啊，而且妈妈还坐在两个人中间，然后还这样子摸大腿，摸这么大腿。我有一些坏习惯，是让很多人受不了。像我以前是不是我们刚刚讲那些，你觉得就跟你心有戚戚焉？其实我觉得之前出国旅行，我们去一个有海边的国家，那。哎，我是白人嘛，我容易晒伤，所以我一定要擦防晒乳。可是我在台湾没有买防晒乳，因为我很久以前在网络上Google 很多资料，就是说其实很多防晒乳的成分反而会致癌。然后其实朋友跟女友都过来说，哎，这个牌子好像不错，你可以先买。我说哦好，我看看，我就看成分，十分钟。啊，这个成分那个化学名字我看不懂，我会 Google 一下。我已经想走了。对啊，等你看完太阳就下山了。我就 Google， 然后我就大概看了20分钟啊，这个牌子可能我还不太确定，我看另外一个牌子，我比了大概5-6个牌子，每一个都是十几分钟，所以我总共花了1.5个小时。真的没有，我不看你在消失，真的是少侠，你可不可以快点？我说我快好了，我快好了。结果你知道吗？我选择他们。当初最第一个介绍的牌子，其实我5分钟内就可以解决，这样最让人生气，浪费了很多人的时间。不是，我觉得少侠非常适合一个人的旅行。他想要看两篇防晒油就看两篇，他就是看呐、啊，有什么无所谓，看到屈臣氏打烊也没关系啊，对，就看呐、啊。但从夏天看到冬天嘛。像我以前有一个非常健忘的女朋友，那。他常常把钥匙啊弄丢，或是手机弄丢，或是那个钱包弄丢。比方说有一次他去那个，他从外面回来到家哭了，怎么办？我的钱包不见了，到处找半个小时找不到。我想说，等一下哈，先冷静。他就是抓狂，他说没办法冷静下来，他里面有在那个信用卡、身份证都在里面。我说你上一次在哪里看到这个东西？他说好像在公车上。我就分析哈，你把它放在哪里？好像口袋的哪里？前面的是后面？他说啊，好像是后面。我说啊，一定是这个问题，因为他常常把那个的东西放在后面的口袋，而且露出一半。我说你坐在上面是不是？对，他说，我说你站起来很可能他是就是滑出来，对，然后你下车就根本没有看到。他说哦，好像是。那我说以后你要不要，你不要再把它放在口袋里面。然后他说 OK， 好随便。然后有一次后来他出门就跟我说，哎，怎么办，我现在要上公车，可是我找不到我的那个悠悠卡。我说他不在你裤子里对不对？他说对啊，我放哪里？我说放心，我已经帮你把你的那个钱包放在你的包包里面哦，因为你以后把放在包包他就不会不小心掉出来嘛， 对不对？所以他从后来就一直把它放在那个包包里面，就比较安全了。哎，没想到少侠是个贴心的人，厉害！我也有贴心的时候，对啊。是台湾女生很爱问，我可以看你前女友的照片吗？就是请问一下，是真的？大家好好过日子嘛？你干嘛不？为什么要弄一些有的没的？可是你前女友的照片都在报纸上啦。有什么好看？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好，问题就是好。如果我拒绝的话，他觉得啊，一定是有什么问题。对呀、啊，我怎么不给你看？如果我给他看，他就开始比较。没有，我跟你说，我们想看前女友，我们是鼓起勇气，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前女友如果没有比我们漂亮，就觉得你看。啊，这个就是麻烦的点哈。对啊，我只请。但如果比我们漂亮，我们就心情不好啊。因为少侠的女朋友越来越不漂亮，是，所以他就很难很难讲前面的。你今天决定要闹事是不是？我跟你讲原因是什么哈？我以前有一个女友，她很高，然后前凸后翘。哇！后来我交的女友她比较矮，然后就是比较瘦，比较娇小。所以你是不是还在想着前女友？对。不要再问了。他
就说啊，那你怎么可能爱我呢？我长得跟他完全不一样，我不是那个型啊。我说没错，我就想跟他讲道理，说我就是喜欢很多不同的型啊。啊，你什么很花心，所以你就是花心，菜心很广啊你。他就怀疑我没办法喜欢上他那种型。你应该是直接给他看，而且挑你前女友最丑的照片。对，这样干嘛要挑他？对耶，挑没有化妆的那种，真的最丑的，看起来又矮又丑又胖。对，你还找最辣的一张，你根本就是还在想着他。我跟你讲，这种我也做过，我也弄过。我说，我很喜欢，之前很喜欢这种女生。他说。啊！你怎么会选这种女生哎？我对你很失望。不会，我们讲这话的时候是开心的。对，我们是开心的。那我觉得比较尴尬的问题就是，你最近为什么次数很少？那为什么最近次数变少？那我觉得很麻烦的，对，很麻烦的。你说你怎么了？下一个问题就是你不爱我了吗？你是不是蛋白质吃的不够？你腻了吗？或是你有别的女生吗？但是我觉得问题就是。男生女生在一起久了，自然而然就是对另一半比较没有那么。那你从七次变到三次，变到两次，那你前面那四次去哪了？去别人那里了。就我是觉得那个跟爱没有关系，女生就很害怕男生次数变少了就已经没有爱了。可是我觉得男生我们还是一样爱你们，只是因为。我没有那么多新鲜感，就很难那么兴奋。是怕你去别的地方发泄了。不，那个没有关系啦，是完全就是。太熟了，很难那么的那种陌生的感觉很没有了。我觉得蛮合理的啊，怎么说？因为瑞典的女生比较 man， 比较独立，那刚好瑞典的男生比较娘。我以为是你的朋友。所以你觉得瑞典的男生是女生是比较独立的？对，比较强，在家里就是我们在德文有一句话。sie hat die Hosen an， 就是她穿裤子。女生在家里穿裤子，意思是男生穿裙子，所以女生是在家里穿。所以马丁在家里穿裙子，对不对？我看过，他真的穿裙子。还是其实现在下半身是裙子。德国应该不可能吧？我不知道德国一般的家庭。你应该开坦克车撞他吧？我不知道德国一般的家庭是什么，可是我应该是第一名。啊？对，因为。因为没有结婚，很有道理。因为家里没有别人，因为没有结婚。他是第一名，也是最后一名。没有哎，其实很多人都说尤其是台湾人爱问这个问题。如果你的妈妈跟我同时溺水，你会救谁？对。那我也问我的一个女友，然后她犹豫了一下。那我说你犹豫什么？你应该马上就可以回答。她说等一下。我说我先帮你回答，我会救你。如果是我妈妈跟你溺水，我一定会救你。她啊，为什么？我说，因为你看，我妈妈已经六十几岁了，她很快就死了。但是我可能跟你在一起四十几年了，所以你比较值得啊。好实际啊，是很实被你妈妈听到。你知道她说什么？哎，很有道理，我也会救你，所以我也是她的第一名。哇塞！我觉得这个问题就很奇怪，为什么永远你的女朋友跟你的妈妈不会游泳？哎，这个才是问题。他们就没有上游泳课啊！气成这样。哦，好了，那我们要来公布最不怕老婆的，谁到底是哪一个国家？德国。我们德国人有很多各方面的法律的保障。所以这个跟怕老婆应该没有关系，他们是对，真的啊，就是我们就会强调是男人收容所，哎，因为男人也需要这个法律啊，对不对？所以他们真的会家暴男生？有，应该会，我也没有研究过这个了。但是如果他们说有可能真的，哎，各种法律，德国人很在乎法律，超级在乎法律，什么样的小法律都有。德国男生不需要自己单独负责那个家用，因为。德国女生也有能力，而且我们是男女平等。不过德国男生大致上包含我也是希望，如果有经济能力，可以让老婆不用上班，就是我们不会禁止她上班，也不会强迫她上班，钱够用的话，她不想上班我们也 OK。 像我爸爸以前他自己开服饰店，在1980年代90年代生意很好，每个月的收入大概好像也20-30万台币这样子，对，所以那时候就是可以养一个家庭，那妈妈就是当家庭主妇，还 OK。但是后来经济越来越不好了，
我爸爸就没办法再给我妈妈那么多钱，然后常常为这个事情吵架，到最后我妈妈要求离婚。对，因为家里的钱不够用，我妈妈要自己上班，然后他们就是一直为了钱吵架，钱不够用什么的，就是后来离婚，我妈妈还是要辛苦的上班。我看德国的老公会干嘛呢？哎，那就是做家具。这应该瑞典吧？对啊，对啊，是瑞典吧？德国也会啦，就是如果通常德国有房子的人，有一些后院，那边就是可能有车库，还有其他地方可以放很多工具。那我朋友就有一个那个那种，小时候有一个朋友有一个很大的那个工具的屋子吧，工具间。对，那我就去他的家，我发现他有一个木马很大，就是比一般的外面买得到的木马还大。有比特洛伊木马大吗？太大，太大，就是大人也可以骑。然后我就问他，他说他是他爸爸帮他做的，就很厉害。就他们就是有一个，他们其实家里东西坏掉了，椅子什么东西都尽量自己修，因为德国人是一个是节省，一个是喜欢就是解决问题。在德国就是因为我爸爸都在上班，小时候，然后我妈妈就平常在带我们，可是其实在教育方面，我觉得我爸爸教我们比较多，因为我爸爸比方说教我基本的数学啊，或是怎么念 ABC 什么的，妈妈是有帮我做功课，可是我觉得妈妈是一个比较不喜欢动脑的人，我爸爸很爱动脑。妈妈其实做煮饭打扫家里，可是教育方面的我爸爸真的比较多，然后他也带我们去踢足球啊，玩什么拼图啊，户外活动比较多，可能教我们骑脚踏车什么的，妈妈在旁边看，但是不是真的是教导我们这方面。我觉得如果是女生的话可能不一样，我觉得如果是生女儿的话，应该妈妈会教比较多女生喜欢的东西，可是我是男生，所以通常是爸爸教男生，妈妈教女生比较多这样。你是唯一打叉的，身材好的不得了，但是是，我觉得这个上衣会很像救生员吗？那个是泳衣吗？还是我觉得上半身很像泳衣，然后下半身好像泳衣嘛，哈，就配一个裙子，感觉怪怪的。不要再懂的，大喘气是有什么事吗？这是 fashion， 你知道吗？请举牌。四号啊，哪来的四号？有不一样哦。是好像有想拿来的四号是我吗？没有，我觉得你真的太坏了。真的、啊，我因为是太惨。你看他这题是故意要弄的。不是，他们我们真的没有想到外国人，他们也是那么冰雪聪明。是女生，你想要一直控制你的男生，你不会过得很快乐。那我觉得一个爱情就是要需要信任，你没有信任，你什么都没有。没错，有的时候发生过几次，有女生跟我聊天，然后就会很明显的跟我调情。我今天晚上，我还蛮想要那个，你可以吗？我就觉得诈骗，奇怪，你一直都在跟我调情，我都已经没有回应了。那你问的这么直接，你觉得我突然会想吗？这个是完全是反效果，因为如果我对你吸引我的话，我早就可能跟你说。这句话就是你问了，对不对？也不会那么的直接，不会那么直接。但是你都知道问你的这些人长什么样子吗？不是陌生人啊，是认识的人，是认识的人啊。那这么直接跟你问，就是先聊一聊，然后他们可能有的时候会跟他们聊一些感情的事情，他们可能被男生伤害了，然后我都会听他们讲话，他们觉得哦，你那个人好好哦，他们就觉得那个人心就是他是一个好男人，我就可以跟他聊很多私人事情，就他不会伤害我这种感觉，然后他们就会跟我抱抱啊，可以吗？然后就保持距离啊，他们就可能觉得啊，那我就很直接问好了，但是那个我会觉得很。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只要动动手指就可以给我们很大的鼓励哦。记得要按下铃铛，让你收看最新的影片哦。如果还看不过瘾的话，记得去点选这边影片哦。